我在临床工作了24年，当孕产妇顺利的生产，新生儿平安的降生时，是我最有成就感的时刻。医生这个岗位真的很忙，病人不舒服，急诊动手术之类的情况经常出现，很多时候没办法照顾到家里。我的2个孩子年龄小。妈妈，你忙不忙？妈妈不忙，妈妈把工作干完再吃饭。谢谢你。所以爱人为了支持我，撂下了自己的事业，全身心的为我们家庭付出，好让我无后顾之忧，安心的在岗位上工作。老公把孩子教育得很好，他们非常懂事，常常让我很感动。等到休假了，我想着一定要带孩子去趟迪士尼，好好陪孩子玩一趟。哎，茉莉，你将来是上什么工作呢？当医生呀。哦，好好。我的孩子早早了解了医治的辛苦，并且为我的工作骄傲。而作为一位母亲，我也唯有这样的孩子而自豪。